的曹小姐你好，马妞你好。哎，曹小姐今天是在我面前第一个人说我很瘦怎么办？哎呦，让我今天本来很严肃的心情突然放松了。好，我想问一下，我们在这边我们做的是什么样的基因检测？我们主要在做的是两项基因检测，一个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的，它是所谓的乳癌的基因检测。嗯。另外一个是比较特别的，就是卵巢癌。嗯。那其实我们在卫生福利部这边有统计，在103年的时候，其实卵巢癌的排名已经排名到第7，所以代表它是一个非常可怕的女性的杀手。可是问题是，你说乳癌自己的胸部还可以摸一下，对，旁边那么多人，可是卵巢癌怎么摸？怎么知道会有问题呢？所以它需要做检查，做一些超音波的检测才可以发现。那其实女性在身体上面也是会有一些表现，就是会有一些腹痛，或是精血量不正常，其实这些都是一些症状的初期，所以其实我们要定期的去了解我们自己的身体。你刚刚讲的那个，在我们演艺圈10个女生大概有8-9个是这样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工作压力大，对，作息不正常，然后呢，讲句实在话，偶尔吃的也不够好，会吃一些垃圾食物，因为不吃垃圾不开心，吃了垃圾自己变垃圾，疗愈，对人讲好听叫疗愈。好，所以我们在这里，普生专门就是针对我们的乳癌、卵巢癌，在这一次的展览当中特别推广的。对，其实这也就是当初的安吉丽娜·琼丽她去做的检验，也就是 BRCA 1跟 BRCA 2。BRCA 基因检测。哇哦，所以展场当中真的不错。哎，可是我可不可以问一件事情？当你来到展场，我们曹小姐讲的那么专业，看到这个东西，然后重点是她说的这句话哦，你的每一标都能有效降低癌症带来的伤害。展场这边有特别的活动吗？有，如果涉到我们这个靶中的红心的话，对，也就是我们展场的第一名。那第一名，我们今天就会送价值15000块 BRCA 1跟 BRCA 2的。来，我们来把 BRCA 1 BRCA 2给我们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哦，而且它非常的简单，它只需要用唾液。啊，哇，好精密哦！它只要用唾液采集。啊，这一标好厉害。但是我讲句实在话，我觉得先撇开这一标，当然是我们这次展场办的活动，主要的是我们希望我们都不要生病。但是如果你真的不小心透过唾液检查，你发现出来你的是危险几率比较高，也可以做预防。对，没有错。OK。它现在不论在国内跟国外，事实上都有规范，是如何去建议我们的妇女，如何去预防卵巢癌的这个部分。好，那我先打个小广告一下，好不好？因为只要6月29号到7月2号来到了我们展昭的这个所谓生技美容展，是来到了我们的贵位是普生。对 M220，只要你的每一标射到红心，当然了，你有几标可以射？我们一人是2标，一人2标，我们是采分数计，所以只有第一名是 BRCA 1跟 BRCA 2，找他。第二名跟第十名是 HPV 加症。所以我们第一名是 BRCA 1跟 BRCA 2乳癌的高风险基因检测。对。但是如果说我不是第一名啊，每个人哪有那么多第一名？我2、3名怎么办？子宫颈癌的病毒筛检，所以你的每一标都能够有效降低女性朋友的癌症所带来的伤害。那我们不要得癌了，我们要健康，对不对？多运动，所以你的身体也是运动练出来的。所以你有做肌力测验，对不对？你看看，不生病还能够登山。不生病还可以这么瘦的穿出漂亮的衣服，所以健康很重要。是，好，记得6月29号到7月2号，记得来我们普生，对不对？对。002-M220。哦 ，M220，好，加个英文字哈。好，来 M220，你的每一标让你远离子宫颈。